朋友们，大家好！咱们的车子底盘只要一出现异响或者松散，我相信很多朋友第一个考虑的就是这个减震器是不是坏掉了。但是很多时候我们去换了减震器，这个异响松散问题还是没有解决。今天呢，我就手把手教大家怎样自己判断这个减震器它到底坏没坏，避免以后我们去修车的时候多花冤枉钱。朋友们，这两根呢都是宝马5系的一个减震器，一根是新的一根是旧的减震器。现在我给大家先做个演示大家看看能不能看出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朋友们可以看到这根新的减震器这个减震的中间它是能回弹的，但这根减震器我用手按下去非常轻松，而且呢自己回弹不了。那这个减震器呢现在已经失去了作用，我给大家仔细看一下。这个减震器一般在车上装着的时候咱们判断它坏没坏，主要就是看它有没有漏油。一般这个减震器用个3、5万公里，有的10万、8万公里以后它就会出现这个轻微的渗油。那这个渗油情况呢，只要不严重，如果是到这个位置或者到这个位置，一般呢问题是不大的因为这个减震上面呢它都有油封，这个东西时间一久呢它就会老化，轻微的渗油呢对减震器来讲它的性能呢是影响不大的。但是呢咱们如果这个减震器拆下以后这个判断起来就比较直观了。减震呢咱们用手往下按的时候，如果能感觉到阻力非常大，而且松开以后它能回弹，那就证明这个减震器是没有问题的，就像这个新的一样。大家看这个要用非常大的力才能把它给按进去，而且松开以后它立马这个减震芯呢就能回弹，那它才能起到一个减震阻尼的效果。像这个减震器我按下去非常的轻松，那想让它回弹呢用手拉才能出来，而且拉的时候呢也不用非常大的力它就能出来，那这个呢基本上是没有任何效果了。所以咱们判断减震器拆下来是比较直观的。那我们去修理厂换的时候，咱们大家就要留个心眼如果怀疑是减震器的问题，那拆下来以后咱们就可以自己通过这种方法先按压如果按的时候就感觉非常的用力，而且呢松开以后它自己还能回弹，就像这种情况一样。回弹的时候呢它这个往外顶的力还是非常大的，那证明这个减震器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那如果咱们按下去就像这一根一样非常轻松就把它按进去，松开以后它也不会回弹这个减震器不管它出不出现异响咱们换了以后最起码这个车辆的一个舒适性肯定是提高了。减震器的工作原理呢也是非常简单的，就是咱们车子跑这个坑洼路段的时候，保证这个车身呢它不会快速的上下跳动，这样这个整个行驶这个舒适性就会提高很多。那有些车子它这个减震感觉这个底盘比较硬就是咱们开起来方向盘或者座椅感觉到的路感比较明显，就是这个减震的阻尼太大，就咱们往下压或者往回弹的时候它这个感觉非常吃力。那这种减震器呢一般用到这个运动型车上比较多。那像咱们家用车一般的减震器按下去呢这个用的力都不会太大。经常有很多朋友关心这个减震器平常用车当中呢应该怎样保养和维护其实这个东西呢是不能维护也不能保养的，但是呢我们有一点可以注意，就是这个减震器上面的防尘罩大家可以看，就是这个东西咱们呢一定要定期的去检查，这个东西如果出现破损及时更换朋友们可以看这个防尘罩，它主要就是保证这个减震器芯这个东西呢它没有这个沙粒一些杂质，因为这个东西如果一旦脏的话这个地方的油封就非常容易被抹破，抹破以后这个减震器就会出现漏油，漏油了这个压力损失了，这个减震的效果肯定是不好的。所以大家要经常定期的检查一下咱们这个防尘套，这个东西呢是非常便宜的像一些德系车这个东西是非常容易坏的，所以我们定期检查，保证这个防尘套完好。朋友们，汽车减震器出现异响的几率是远没有其他底盘件大的，所以咱们怀疑减震器有问题的时候拆下来之后咱们自己就可以动手检查一下，这样可以避免咱们花了钱也没有解决问题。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喜欢小韩的视频就给小韩点赞、转发、加评论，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